好，现在国际上面在关注哦，是不是中国大陆的下一任外长已经有这个头绪了呢？在外交上面，最近频频露脸的就是中国大陆的这个中共中联部长刘建超哦，他会见了印度的驻中国大使，那他想说，要不断加强14亿。中国人民同14亿印度人民的交流对话，来增加双方的务实合作，营造更好的环境哦。希望双方可以彼此的重视啊、照顾啊这些核心哦，更加的关切彼此哦。那所以我们看看这个刘建超哦，因为也被讲说曾经是习近平猎虎行动当中的一个关键人。从很多方面来看呢，刘建超都是一个不寻常的人选哦。他是一个翻译出身的外交官，而且领导一个传统上面负责与北韩、越南这些其他共产主义国家联系的一个共产党机构。那根据知情人士说，刘建超正是因为他在党内的一些经验所展现出来的政治忠诚，所以后来获得了高级这个外交事务官员的大力推荐。那他为了任命而做准备哦，所以他在这个本月份比较早的时候呢，中国大陆就派他去纽约、华盛顿跟旧金山，来提高他在美国外交政策界的跟商界的一些知名度。那去年夏天，其实中国大陆的前外长秦刚突然被免职之后呢，中共的领导人习近平他物色在继任的人选的时候，当时呢就这个刘建超啊就是名单当中的其中一员哦。那另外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现在根据彭博社2024年这个最新的报道，他说中国驻欧盟的使团团长傅聪回应讲说，其实这个人事的变动并不罕见呐，他是在讲说秦刚的免职事件哦。那这个刘建超到底是什么样的一个来历呢？其实他是在2015年就获得中央纪委国际合作局的局长这个职务，那也是由习近平猎虎行动当中成为了一个关键人物因此而被被大家各界所认识。猎虎行动它是一个全球秘密性的一个行动，主要是在追捕一些涉嫌腐败或是逃到美国其他国家的一些中国大陆的一些官员哦。那就连他这一次去到了美国的外交关系协会，也有提到，他说习近平最近刚刚结束外事工作高层会议上面提到了外交的铁军，真正的意思呢，就是中国的外交官不论在国内还是在世界各地都要保持严明的纪律哦。那就是这样的一个对话，跟主办委员会的主席佛罗曼有这样的一个对话，在持续一个小的论坛结束之时呢，他们有提到了这样的一个对话。那所以呢，我们看到刘建超的表态其实也紧扣着习近平在加拿大向拜登传递的一些讯息也就是说，中方无意挑战美国或是改变现有的国际秩序，所以看起来几乎就是等于已经拍板定案了啦。那另外我们来看一下，目前美国2024的大选，川普来势汹汹那甚至连他的支持者都喊出来说要掌权12年。川普的反应也蛮有意思的，我们来看看。12 years of Trump. You're right. That's very interesting. Don't say that too loud. They'll start to. He wants more. He's a fascist. You know, they love to call me a fascist. He's a fascist. 好，所以现在目前看起来，川普面对到他同党的海莉感觉上面也讲说他是妄想症也感觉他不是一个对手那再来这个拜登现在倒是到集会的场合的时候，一直不断的面对到人家的一些挑战，觉得他种族灭绝，打断他的讲话。我们来看看。So many young women hope. Jill and I had a chance to sit down. Such a personal issue that helps so many women. And好，所以他这个讲话就被打断了13次那看起来这个选情的确是不太妙。首先我们来问一下杨老师怎么看呢？如果说加沙战争在 4 more years， 那真的是悲惨了。如果拜登再继续连任的话，还会有多少个战争？会不会在台海？会不会在南海？你看他从退出阿富汗，到间接、直接促成乌克兰的战争，你不要告诉我他没有责任。全世界现在都这么认为。
加沙战争，他根本就是个为事者嘛。他看到那种大屠杀，今天已经是将近24000人死亡 ，4 more years。我觉得其实要给这个世界一个休息的机会。我不是说我在支持川普了我只是觉得拜登真的不适任。回到就是刘建超跟王毅差11岁，刘建超1964年，王毅是1953年。所以王毅其实你看，光是过去我刚刚看了一下，过去这1个礼拜他先去埃及，再去牙买加，再到巴西，再回到北京，昨天和诺鲁签复交的公报那在此之前，当然他在北京太多作为外交部长的这些工作要做的，可是现在中国的外交需要像他这样子的这么熟练的人呢，去思考，去花更多的时间思考大的外交策略跟这些各个方方面面，元首外交、大国外交、周边外交、全球南方，对不对？各个这个层面，这样子这种大的策略，其实当然，也许在中共里面，它有别的这个机构同样作为一个智库，可是呢，外交部出身的王毅在这里面是最重要的一个角色，因此新的一个外交部长是极需要的啦，我是觉得。那我来恢复一下，就是刘建超在1月9号，就是美国外交关系协会那因为我们这边介绍的不是很完整，他是说战狼，他说他自己不是战狼，那他说这个习近平讲到的说要对党忠诚、敢斗善斗的外交铁军的他的解读，我想他这个解读一定是这个中共方面的一个官方的一个认定的他说是外交官要强而有力的，道德完整，工作努力，并不是所谓的战狼那这个就是主办的这个委员会的这个会长，外交关系委员会会长就开玩笑，他说你其实是披的这个洋衣的战狼了那他就笑一笑所以其实这个显现出中美双方对于彼此这个外交工作的认知的差异，这没有办法这没有办法。那有的时候美国稍微幽默一下，那中国这边也稍微就是说能够接受的话，其实这也就是一个基础。以刘建超他过去做过驻菲律宾大使，做印度大使，然后呢又去到就是在做这个纪委会的国际合作局的这个方面的负责人，然后又到浙江去，所以他的资历应该是够的。所以我们就看看他的这个接任之后，王毅跟他之间的这个搭配就像以前杨洁篪跟王毅之间的搭配，可不可以形成另外一个中国外交的双人组合？好，我们来问厉将军。我觉得这次中国换这个外交部长有代表2个含义。第一个，这个刘建超他本身是打贪出名的。那我们再回想一下，之前没多久李尚福被拔掉以后，换人之后，然后我们紧接着看到中共就开始整顿整个他们自己火箭军，然后干嘛，一大堆人被换掉，被撤职查办，然后甚至于说是就是目的就是打贪嘛，就那时候证明说国防部里面有很多官员在贪污或者是腐败这种行为。那紧接着就是外交部的秦刚。那我们试想一下，你相不相信说这个整个外交部整个系统里面，是不是会不会只有秦刚一个人有这种贪腐这些问题？他可能很多人都有类似这个，所以我觉得第一个含义叫刘建超来，就是要整顿整个中国外交部里面，如果说是还有贪腐这些事情发生来讲的话，他要实施打贪的一种行为，在整顿整个外交部。第二个，我觉得最大一个意义就是，可能中国的外交政策有很大一个调整跟改变，因为那个时候习近平刚上台的时候喊的是战狼式外交嘛，就是说讲的口气叫勇于亮剑，对不对？就是狭路相逢勇者胜。因为那个时候时空背景跟现在不一样，那时候他主要斗争的对象是跟美国还有东南亚这些国家，他现在已经放眼在全世界了。你看他现在来讲，我们整个地球来看的话，你会发现说是中国来讲，现在时代不一样，它跟俄罗斯来讲必须背靠背，跟中东地区有很紧密的结合，甚至于跟这个南美洲跟这个非洲国家都有很密切的这种外交上的一些往来。所以我觉得他外交政策必须要调整，他也不需要再用战狼式外交了，因为他现在不管军事啊或经济实力都已经这跟10年前不可同日而语，所以他可能要调整他的外交上面，不要再用这种战狼政策。那我觉得刘建超上来的话，有一种政策叫做，我给他定个名，他会不会采取叫做太极政策？什么叫太极呢？就是柔中带刚，
知道？就是所以他讲那句话就是披着羊皮的狼，对不对？哈，就是有一点那种我外表很温和，我必须要全球战略，跟每个国家都做好朋友，打好外交关系，然后推广我的一带一路的这种国家级的战略的一个构想。那事实上他还是该守的原则他会守到底。那至于说讲说川普我讲说，今年来讲果然验证了一句话。欧亚集团在他今年一开始预测2024年全球有10大危机，第一大危机就是美国的分裂。那由此看来好像不错，确实是这个预言恐怕会真的实现。因为美国来讲，现在等于说，川普跟拜登两个都是各自走各自的极端，不管谁当选，可能对全世界都会造成很大一个影响。这我们看到，甚至于美国自己本身都会因此而造成它的分裂。这真的是会世界上很重大一个危机出现。对，我其实对于这个场面，我印象更深刻的是，当佛罗曼问他说，熊猫什么时候可以回美国？然后他就说越快越好。然后他说会回华盛顿吗？结果刘建超的这个答案是我印象最深刻。他说我建议他可以回到美国对外关系委员会哦，所以他说建议熊猫来改善你们的这个头脑啊，跟这个中国大陆的关系哦。其实我觉得他是蛮幽默的。我们来问一下永平姐。我觉得川普又要回来啊，这件事情让我感慨很深呐因为大家都知道，其实川普呢是一个对于女性非常不友善的人。你看他现在面对那个他的对手海莉，用什么样的方式骂他说你是一个妄想者什么，然后再加上呢他自己就是那个性侵女性啊有很多很不良的记录啊。可是为什么美国到现在那个川普看起来这个声势比他第一次选还要大？尤其是他在这个共和党的那个初选的压倒性的胜利那包含现在他跟拜登的民调还这么出奇，就他就领先幅度就拉很大那最主要的原因，刚才杨永明教授也点出来了嘛，就是拜登实在做的太令人失望了，你讲几次都不为过。因为讲实在的，美国的民主党支持者是重视什么价值？是重视平权的价值，是重视人权的价值，是重视这个人道，甚至呢，美国的嬉皮的反战运动也是民主党在主导的。结果，拜登起来变成一个战狼总统，对不对？到处点火，然后挺那个以色列，挺到没有任何的道德底线。那你在这种状况底下，虽然川普令人痛恨、令人讨厌、莫名其妙，可是川普他打出一个口号，对美国人有吸引力啊，就是叫做美国优先啊。对，就讲说我们美国经济那么差了，我们美国人都没有工作了，我们通货膨胀率这么高了，那我们整天这个钱去捐助这个，整天那个钱给。好，我们来关注一下，现在波音啊，真的是逆风水逆之年吗？接二连三的出包哦。他说现在又出现了一个前轮在起飞的时候突然掉落，还滚下山坡，怎么会有那么离谱的事情啊？这个美国达美航空它一架这个国际航线波音757客机哦。最近在亚特兰大准备要起飞的时候，前轮竟然突然掉落了。那这个 ABC 新闻报道说，根据管制录音哦，航管还赶快提醒机师说：“你前面的轮子掉落了，就在你后面这个滚下跑道。”那怎么会有这种事情呢？而且不是我们最近听到的波音737 MAX， 就连757都出了状况，是不是代表说这波音整家公司真的是螺丝松掉？所幸这个机上190人是没有受伤。但是就是因为现在大家这个对于波音已经形象甚至是飞安上面的这种印象已经太差了，所以变成任何事情大家都觉得是不是波音的总公司或者是他们本身的一个管理出了非常大的一个问题。那波音这个喷舱门最新的调查现在出炉，就是有多处的螺栓松动。那事故的航空的 CEO 非常的生气啊，就说你要给我个解释啊，怎么会这样子多处的螺栓通通都松动呢？这个是阿拉斯加航空的执行长米尼库奇，他强调自己非常的愤怒，希望波音给个交代，未来要怎么样来改善产品的品质哦。那波音的执行长呢，凯尔洪，他在全体会议当中以戏剧化的悲痛情绪发表说明哦，他眼眶还泛红啊，然后甚至有一些哽咽的承认错误。他说要一肩扛起事故责任，后续会以100%公开透明的方式来处理。但问题是，
波音你之前几年才发生那么多，就2起非常重大的空难事件，怎么你们说的检讨到现在看起来并没有改善呢？那黄博士就讲说，看完他这一番，他们觉得像是演出一般的这种表情感觉像在自怜一般波音它只要仍未检测出问题，就要流更多的泪，所以现在导致乘客也很怕搭乘这个波音，就像是一个鸡瘟一般的，大家这种情绪扩散。那美国 FAA 的局长就讲说，在品质控管系统完善之前，将会长期在波音的工厂来派驻检查员，然后来确保他们的品质问题毕竟全世界各个航空公司这个波音的普及率是非常的高的，也担心有后续的问题产生。那波音737它在1月25号停工1天，要举行生产质量的研讨会。美国的联合航空行政总裁就讲说，对于波音公司一再出现交付延误还有生产的问题，非常的失望。近期波音737 MAX 9的停飞事件就是压垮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甚至他们正在评估如果未来全面性的就是不要这个波音737这个 MAX 10的这个机队计划，他们有什么样的应变措施？所以他们已经开始在检讨这个订单了，是不是要准备弃波音转空巴？那波音其实最近好不容易才被中国大陆解禁又开始在交付737 MAX 的客机，可是现在又传出了一连串的这种螺丝松啊，或者是一些这种事故问题那搞不好现在中国大陆也要取消订单了。它其实最近这个才交付了737 MAX， 才交付1架，这是已经从2019年3月以来暂停之后的第一次。那现在马上又遇到了问题。那另外我们看看有一个飞纽约的航班上面有一个乘客就是因为看到那个机舱门的事情嘛，所以他一上飞机之后呢，就紧盯着这个机翼来看，就是发现怎么机翼上面有4颗螺栓不见了，所以他赶紧告诉这个机组人员。那所以后来这个航班就紧急取消，安排乘客转搭另外一架飞机前往目的地那工程师出来讲法也让大家觉得很怪，他说呢，2级结构的箱板是用于改善飞机空气动力学的性能，少了4颗螺栓并不会对于机翼的结构完整性造成或者是负载能力造成影响，飞机还是能够安全飞行的。但这种说法也让大家觉得是打上一个问号，会不会只是一个推脱之词呢？现在大家毕竟对于波音是没啥信心的。另外我们来看一下，中国大陆也努力在发展航空产业他们的国产 C919现在迎春运首秀即将要直飞京沪跟沪蓉的航线。那接下来这个现在目前这个总飞行大概预估可以超过33万小时，旗下4架这个东航的 C919 大飞机将要迎来春运的首秀，包含了北京飞上海、上海飞成都这样的一些航线，就会可以搭到 C919 了。那 C919 也会不会在这个波音的空中事故频传之后变成一个潜在的受益者呢？因为他们现在目前海外的订单已经超过1000架了。2023年的9月，汶莱的奇迹航空已经向中国大陆签订了包含 C919 在内总共30架的飞机采购意向书，超过20亿美元之后呢，现在奈及利亚也想要来买那看起来中国大陆可能就在波音接连事故之后呢，提供了一个赢得天空的机会，这是英国的媒体的这样的一个推测。那中国大陆还有这个玉龙系列的航空发动机，现在大家看起来就这个细节也陆续曝光啦，成功展开了氢燃料的涡轮发动机的研制也被视为说这是现代工业皇冠上的明珠，成为世界强国竞逐的一个科技高峰。因为这个航空发动机过去好像一直是卡住中国大陆发展这个航空业最主要的问题，现在推出了玉龙，是不是代表他们又可以跨出这个原本卡住他们的这个关卡？那他们其实也是中国大陆的第一型完全自主创新，并且走完预研制、批产、使用、发展全过程的航空发动机所以看得出来中国大陆在航空产业也是非常积极的在抢进这个市场。首先我们来问一下杨老师怎么看这个波音30年前的时候，我们在美国念书，买车子，美国朋友告诉我们你要买美国车子要小心他们开个玩笑，每个月拿个起子把所有的螺丝拴紧一下，因为它制造品质有问题。现在波音也碰到同样的问题，不过它连那个螺丝都不见了。不过它那个螺丝它那个所谓2级结构箱板上其实有119颗螺丝，但不管怎么样，你怎么会掉了4颗螺丝呢？是波音的问题，
还是维修的问题？其实这个在这个个案上面，这个还不是很清楚哈。但波音737的问题是，2019年大家记不记得印尼航空、伊索比亚航空2架737 MAX 掉了，失事，几百人死亡耶。然后呢，第一个首先是中国大陆这边开始停飞，然后呢，美国这边也开始要求他必须要检查。所以大概从2019年的3月到2020年的11月，它全球停飞，然后做这个检查之后，美国就让它复飞。可是你知道这一段期间，波音做的这个737 MAX 交了几辆吗？1400辆，1400架。其中有1000架是在2020年11月之后，短短这2年多的时间，就交付了1000架以上。因为全世界现在每年的这个飞机购买大概将近3000架，你难以想象。那还是就是像919这样，就是说这个单边的，不是那种广体的、载体的。那因此全世界就被垄断嘛，垄断就是空巴跟波音。那这里面显现到的就是什么？因为它背后都是2大集团，一个是美国，一个是欧盟嘛。第一个当然他们自己本身要买自己的，第二个他要其他的国家也要买，而且用外交的影响力跟压力。你看看，我们华航不是要买空巴吗？结果那个美国的参议员麦康诺，他是那个民主党的，就是共和党在民主党里面的这个就是参议员，他到台湾来之前发新闻稿说要我们买华航，然后见了蔡英文的时候说要买华航，华航要买波音，华航要买波音，要他买波音。结果呢，那个总统府的记者会当中还那个新闻稿中还把这个拿掉，对不对？明明那个新闻就有，最后不翻，隔了几个月，果然华航开临时董事会买波音，对不对？所以政治上的因素压力来，这里就要遇到问题了。你垄断的企业你长久以来你有政治上的帮助。你的制造，尤其你设计不良的制造，因为737 MAX 是本来就是只是旧机换新引擎而已，设计不良的制造能不能跟得上？我更要进一步质疑，过去日本的企业好多现在被发现到的问题，造假、数据造假，有没有这种可能性？你不要说，因为你过去对日本企业你说它造假觉得不可思议，但一连串发生。那因为这样一个垄断，然后呢不良的设计，然后呢这样一个制造不断的出事，我觉得都应该要合理怀疑这个制造的过程当中有一些数据是不是真实的。现在确认绝大部分都不是飞机的维修问题，而是飞机的制造跟它的设计。你看联航现在不买了，威胁阿拉斯加航空公司也威胁不买了，对不对？那为什么中国航空就是在这个月还是接受了1架737 MAX？ 就我刚刚讲的，飞机太缺了。你买1架飞机你要10年，几亿的，而且你一批下去，你要临时换的另外一个系统根本很困难。那919现在又赶不上，所以呢，其实还没有这2家航空公司还没有交付的订单都已经排到10年之后去了。这怎么办？对不对？只好买波音了。好，我们这边稍微更正一下，因为这一个新闻里面并没有讲清楚，可能怕大家误解说这个是波音那其实这个是空巴，就眼尖乘客发现这个少了螺丝的，其实并不是波音，那只是因为现在这个波音事件之下，大家都觉得说惊弓之鸟，看到任何螺丝少了，大家都帮忙多看几眼避免有后续的问题发生。那我们来问一下厉将军。我倒不是被波音吓到，我被这工程师讲的话吓到了，对不对？你怎么会少4颗螺丝？你说没有关系，不影响结构。永云姐，我问你如果你今天去修车，去保养车，保养完以后，你看到那个技工手里面有1把螺丝，4、5颗螺丝，他说丢掉，他说没有关系，这4、5颗螺丝不影响你车子开车，你下次还敢不敢找他去修车啊？不要讲，我车子就不敢开走啦。对啊，就是说不敢开走，怎么会没有关系呢？我看全世界最糟糕，这个是具体的是哪一个国家的？印度它1年最高纪录曾经摔了52架军机，然后40年摔了1000架。它为什么会摔那么多飞机？跟它的民族性，跟它那家工厂有很大的关系。它工厂就有一种个性，就是说很散漫我们讲明的就是很散漫。
就是他维修飞机维修完以后会有一把螺丝剩下来，你知道，一把螺丝剩下来以后，他不晓得是什么地方，他又不要把它重新拆开，重新检查过一遍，他又把那把螺丝丢掉了。所以印度来讲，空军来讲，摔飞机率最高的。从这种事情里面，我们就看出来，波音其实它第一个问题就是说，它真的整个企业文化出了很大一个问题。你怎么会老是出这种像我们是开玩笑讲说，螺丝没旋紧，它还真的是螺丝没有旋紧。就这个东西掉了以后，它现在居然跟印度讲的话一样，就是说掉了以后没有关系。那另外我要讲这个737这种飞机哦，它到现在还在生产，叫 MAX 9，这代表什么？代表美国来讲，它的这个基础工业已经在落后。为什么？因为如果说你有基础工业，有很好的这种硬体实力来讲的话，你这时候应该是研发新型的这个客机的，而不是借着说旧有的机型你去改装软体、改装引擎或改装什么来节省成本来制造。所以我们知道，其实波音来讲，它从707开始，707、717、727，其实很多系列的飞机，它都那个时候在美国工业比较强大的时候，它会一代一代不断的更新新型的机种。那737我觉得已经很久，它现在来讲只是在电脑软体做一些更新，或者引擎做一些加强而已。但飞机本身来讲的话，并没有什么任何的创新，这代表美国在这个航空产业来讲的话，很明显代表它没有更进一步了，只是在软体做更新。那至于讲到中国的C919，我觉得中国C919确实是未来一个很大一个发展的潜力。我从一个具体的事实，具体的一个数据来跟大家讲，C919去年首飞的时候，它的价格是$9900万，你知不知道它涨了$6500万，它涨价啊。它涨到1.08亿，虽然说它价格还是比这个空巴来讲便宜，那为什么有这种底气涨价呢？因为它收到了将近1000张订单，它就开始涨价。原来他想说我 CP 值比较高嘛，我用低价来促销，但他现在来讲，他有这个底气，他就可以涨价了。这是第一个，从这个数据上面我们看出来 C919它的这个涨价的底气。第二个，下面讲这个发动机哈，其实它这个发动机是用在小型的飞机上面，比如直升机啦或这些东西，它是自己研发的，可以用到这上面。那真的是用在 C919上面的叫 CJ100，目前来讲它还是国际通用的引擎，它没有创新，它没有自己做引擎，它自己要做的引擎叫 CJ1000。这 CJ1000现在来讲，它是试装在哪里？试装在运20上面，已经在试装了。那我在想，它有小型发动机的自制严厉，也有这个 CJ1000的研发能力来讲的话，应该很快它可以提升它的生产力，可以发展出自主的一个这个客机的一个发动机的引擎，应该可以做得出来。好，永平姐，是这个波音啊频繁出事哦，然后我们看到呢，这个外媒啊用了一个标题说现在这么频繁出事，所有搭波音客机的乘客啊，可能会患有搭机的 PTSD， 这什么意思呢？叫做创伤症候群啊！就说大家发现说搭飞机本来就是到现在还是有人很害怕搭飞机虽然比例不是那么高，可是还是有人。所以当你搭飞机的人已经心里产生恐慌了，却看到呢不断的离谱的事件，什么舱门掉下来啊，然后又有那个什么轮子滚下来啊，就是接二连三这种事情，你真的会有心理创伤症候群那你说波音的这个飞机跟我们台湾有没有关系？刚才杨永明老师不是就讲了吗？2022年的时候，美国参议员团来台湾的时候，美国参议员其实也够粗鲁的，他当着蔡英文总统就说：“你得买我们波音对不对？”当时大家还说：“怎么搞的？美国人又来下指导棋吗？一个随便的参议员又可以指挥我们吗？”真的可以指挥我们4月份来跟蔡英文总统直接呛瞎说：“你要买我们波音。”那个8月30号的华航董事会立刻就通过买这个波音16架的飞机，然后呢，多少钱？1400亿台币然后什么时候开始交机呢？本来说2025啦，现在又确认说2026开始交机，然后到2028。那这样以后台湾的华航乘客是不是每次上飞机呢，就要仔细看看说，我这个波音我要去检查一下螺丝，检查一下门，真的变那样吗？那我最后讲一句啦，
其实美国一直希望回到美国制造，对，但是呢，光波音 Made in USA， 你怎么样跟 Made in China 来竞争呢？整个中国产业链已经成型了，那你真的要去用制造这件事情跟中国竞争吗？那你美国要不要多想一想呢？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州忙回来。欢迎收看《新闻大白话》，我是主持人翟轩，马上来欢迎一下这个阶段加入我们讨论来宾，前国安会副秘书长杨永明，翟轩好，大家好。退役少将厉正杰，翟轩好，各位观众大家午安。还有前台北市副市长林永平稍后会加入我们。首先，我们来关心一下立院，当然是现在这个焦点中的焦点，因为呢，到底谁能够蓝绿，谁能抢下龙头宝座？只不过大家看到一个这个独家消息哦，华视新闻它独家直击到说，哎呦，这个游锡堃啊，他当然是希望能够继续连任的，不过他的办公室外面已经摆了新纸箱啊，幕僚表示院长要来收拾行李，他说，那么接下来他有没有机会继续留在院长室哦？有没有机会争取到那个民众党那8票会是个关键哦？韩国瑜其实也还没有当选啊，但是民进党是不是已经觉得自己大势已去哦？所以连现任的立法院长游锡堃、水牛伯都已经开始准备要打包走人了呢。那我们看看蓝营，当然气势上面势在必得哦，就连这个艺人熊海林现在也表态说要力挺韩国瑜哦，求给个机会当立法院长。他说韩国瑜是个人才啊，不可被埋没，希望韩国瑜能够如愿当上立法院长。他说一定要整合啦，给他一个机会。他是选过总统的人，是不分区的第1名，带了这么多的小鸡哦，他认为应该要给他一个机会。那我们看看有命理师也跳出来讲说，韩国瑜哦，从这个吠陀星盘来看，他的事业正是高峰期哦，短期将会从2024年的4月一直走到2030年哦，哇，这是6年的大运啊。不过呢，他说这个4月之前还是会有一些辛苦，祝福这些越挫越勇的大男人。这个是讲说预言，立院龙头一定是他。那再来我们看看这个现在。关键就在于柯文哲哦，因为韩国瑜要登上国会的龙头，其实柯文哲扮演一个蛮关键的角色，也就是民众党的8席的立委哦，将会成为韩国瑜能否问鼎国会龙头的一个关键。知情人士透露，现在柯文哲最新动向是把这个立法院的龙头哦，这个可能倾向支持是韩国瑜啊，但是现在目前都是知情人士这边透露那边透露，但是都还没有听到柯文哲本人出来证实这项消息。另外，我们看看这个民众党现在内部，人家说祸起萧墙啊，感觉上面黄珊珊、黄国昌、陈昭姿天天在开记者会哦，像是1月24号就说要提这个不在籍投票的事情，1月22号民众党的3问 NCC， 但是面对其他争议啊，黄珊珊感觉上面都没有那么快速的回应，或者是出来面对哦。那我们看这一位，就是科进办的前发言人林小琪，他说呢，这个选后的检讨现在只闻楼梯响，这是民众党2026的一个隐忧哦。许多支持者在地方哦，以柯文哲民调第2来拉票，但是结果最后得票率不如预期。他说黄珊珊必须要出来处理呀。那黄珊珊怎么都不理这件事情呢？否则这个问题哦一直持续下去，2年后、4年后的大选都会变成大雪球哦，来砸自己民众党的脚。那我们看现在谢立功哦，也是紧咬着黄珊珊双重党籍这件事情。他说民众党2021年其实已经转型为刚性政党哦，当干部就不应该拥有双重党籍啊。那黄珊珊这个双重党籍的事情是不是该处理呢？那另外蔡壁如现在也说要留下来深耕这个中医选区，未来呢还会跟这个蓝营继续合作嘛？因为他这次算是高票落败哦，他表示要继续在中医选区来深耕，4年之后再战民进党这个立法委员蔡其昌。是不是不打算回老东家了呢？但是我刚刚也有看到新的消息哦，就是昨天是民众党的尾牙结果竟然没有邀请蔡壁如哦，这到底是透露一个什么样的一个讯号哦？因为很多支持柯文哲的网红，像艾丽莎莎什么都去了，怎么唯独蔡壁如今天在早上出席活动跟林涛的活动的时候被问到这个事情，然后他就说，有尾牙，他不知道这件事，所以是不是反映出来现在民众党内部的一个分裂哦？那另外我们看一下。
吴子嘉也断言说，柯 P 黄珊珊哦，可能会快要翻脸的。这是什么时间点呢？他说柯文哲只重视流量，什么都不管，一旦没有流量，没有人采访就会翻脸哦。那黄珊珊如果把柯文哲所有的光芒抢走的话，他说柯 P 会不会跟他翻脸？他说我敢跟你保证啊，520之前哦，这柯文哲跟黄珊珊一定会翻脸哦。这是吴子嘉的一个预测。另外，这个现在柯文哲积极的在顾票，是为了2028吗？周日的时候，他到高雄谢票，有1万名的小草来参加。那这个同一天，侯友宜也要到这个高雄来做一些谢票活动哦，所以双方也是在同场竞技啊。那另外我们看看这个沈正南医师，精神科医师沈正南比较青绿色彩，他说这个2028萨卡都的状况应该还是会再次上演哦。那如果民众党没有深刻检讨的话，抓出一个正确发展的策略，恐怕柯文哲只会再输一次哦。没有蓝白合的情况，柯文哲是绝对当不了总统的。那再来我们看这个前几天也有这样的一个命理师出来讲说，柯文哲哦，他的总统签2028的总统签是空王卦，没有总统命吗？他说柯文哲66岁之后，人生开始走歹运哦，又走到空王，运气是最差的。那柯文哲他农历6、7月出生的金就是运最旺的，但是却用土来生金哦，金就用尽了，所以不可能他一个金已经没有。这是命理师讲的很玄奇啊，但是反正大家参考啊，就是各方的一个讲法。这个首先我们来问一下永平姐怎么看这个韩国瑜有机会稳坐立院龙头吗？而且游锡堃已经开始打包了吗？我觉得哈，如果我们问这个台湾的民众，哈，我们不要问说哪一个政党你最相信，哈，那你问他说哪一个政党呢你最不可信，以及呢哪一个政党呢最容易被骗，哈，最容易被骗呢，大家一定会说国民党，然后呢最不可信的政党呢，大家可能会很痛苦的在民进党跟这个民众党之间犹豫看到底要投哪一边。说实在的啦哦，我觉得国民党现在哦就是维持着一贯很拱地的哦，大家知道那个台语吧？就是比较憨厚直接的部分。我觉得国民党现在的立场很清楚，就是我就把我的52+2 54张票顾好。好，我觉得这次国民党的本来有一点点的所谓小的危机呢，在那天傅崐萁在国民党的这个新科立委的聚会里面呢，非常大气的表态要挺韩江配之后呢，其实国民党的危机基本上呢，大概这个警报已经解除了一大半。那现在对国民党来说呢，他是不是就觉得那我就一定会成功的当正副院长呢？未必，这完全还是取决于民众党。好，但是现在呢，民众党一天一个说法然后呢又有所谓政坛人士呢一天一爆料而且呢爆的料都相左。那我为什么一开始破题来说相不相信呢？因为游锡堃现在的打包是他真心的觉得我不希望啊，我要走路拜拜，还是说呢，是不是从柯建铭开始跟游锡堃开始都是在演一场戏呢？那天柯建铭让我大惑不解，说他为什么要对民众党开炮成那样，然后骂的那么难听，说你们这8票就成为废票。当时我愣一下，我说不是大家在传说绿白合吗？那你绿白合你这样子骂人家骂这样子，那会不会给人家觉得说热脸贴冷屁股唾面自干呢？对不对？你是不是把绿白合的路斩死了呢？可是后来我就在想说我太天真了，《三国演义》里面不是有一招吗？叫做周瑜打黄盖吗？一个愿打一个愿挨吗？就是你要这个在站出我们军事专家在这里，你要欺敌的时候你是不是呢就要假装说你跟谁不好，然后呢你其实因为三国嘛，所以你其实是要那个迷惑另外一方，就是国民党降低国民党的心防叫国民党现在呢以为说民众党呢跟你北拜不管是他会8票支持你，还是说呢到最后他会投自己按住国民党，总之呢让国民党放下心防。可是事实上呢绿白合呢还在
一个这个正在进行式，这个我们真的不知道。真的，最后我们一定要，我认为所有的揭晓，连柯 P 自己说的1月28号都不做准，一定就是2月1号呢，真正立委领了选票进去盖章的那一刻才会见真章。好，请教杨老师。民主党现在有个落差哈，他的这个总统大选得票是26%，他的政党得票是22%，都不差，对不对？一个将近1/4的得票率，一个超过1/5嘛。但是他表现在现在的政治职务上，他只有8席不分区立法委员，8席，相较于国民党的52，民进党的51，这个比例上差很多。好在的是，他这个8席呢是关键少数，因为国民党、民众党都无法单独过半。可是呢，他就觉得，我至少觉得，柯文哲这样觉得，我是 number 3啊，我本来如果有机会的话，甚至可以赢得总统大选的呢，而且我现在要看2028耶，对不对？然后过去从大选结束到现在，入党到民众党都有32000人以上都是年轻人。然后呢，他去高雄谢票，你看年轻人都出来了，年轻人真的对柯的支持率还是没有减太多，还是有这个期待。可是他表现在政党的这个实力上，也就现在就是立法院嘛，只有8席，这个8席呢，一人一把号，他要做小绿，还是要做小蓝，还是要做小众？民众党嘛，小众还是做小三？我不知道，小绿。其实对他是伤害最大的，因为绿是掌权者，你做小绿，也许你可以换掉一些职务，可是呢，你等于就跟权力者妥协。你要在竞选2028这个大的挑战，你做小蓝，那你当初为什么不去蓝白合呢？别人也会骂你，对不对？你做副总统不是这个职位更多吗？那所以他可能既不想做小绿，也不想做小蓝，那就说小三跟小众吧，对不对？可是就我刚刚讲的。我26%耶，对不对？对。然后呢，他觉得2028年他机会还是很高哎，那是这样子吗？所以有这样子一个落差。他现在你看到让他的组合派、主战派、亲蓝派、亲绿派，或至少是反蓝派，有点在那边相互这边拉扯。讲句实在话，当初那个君悦饭店就是主战派主导成功。里面朋友告诉我。组合派的人根本被排斥，不准去那个君悦饭店，在蓝白切11月24号那一天，到这种程度。对，柯文哲不知道吗？我不相信他不知道，他大概也就顺着这样子的一个发展，让主战派至少能够抢占媒体，能够去在蓝绿之间，也许去挤出一个更大的空间，因为他只有8席，可是他认为24%、26%，的这样子的一个，这当然了解。就柯文哲而言他到现在为止为什么不出来讲话？不过另外一个那个我们新当选的那位就是赖清德他到现在为止一句话也没讲过，也完全没有讲话。我想他没有讲话是美国压力，但是柯文哲为什么不讲话？因为你让你3个就是双黄加上一陈陈昭之不断那边每天开记者会。所以你是真的党内民主呢，还是说让他们各自出去一人一把号？那如果党内民主，你要党纪贯彻啊。可是如果他每天出去开记者会，这样3个人，他不觉得是你这个靠你柯文哲耶，他觉得是把他自己过去的成就加在你柯文哲身上耶。你管得住吗？党内民主，但党纪之后能不能贯彻？你又出现内部的这个斗争，然后呢，你会让一些民众加入到新党员，这是一回事。你能不能有更多的人才加入到你民众党，将来去选县市长，或者是至少选县市议员呢？对不对？我觉得这个都是很大的考验。你不要只看到那个26%，你真的只有8席，做好你的小众，至少不要当小绿，也不要当小三。好，来问将军。他当小王。为什么？你看，我们这个标题，刘宝杰惊爆，柯敢不敢跟黄珊珊翻脸？我跟你保证，他绝对不敢翻脸，因为我们从历史看来，现在其实柯文哲你说在年轻人之中，本来有很高的支持率，但是已经在下跌了。现在大家在那边嘲讽柯文哲的
这个网络 TikTok 你去看的话，其实很多大家都在讲一句话，就怎么样帮柯文哲帮阿北把裤子穿回来。现在很多，因为这为什么会讲出这种话，就是说你当初选举的时候，你自己讲的那句话，就抄水退了，就看到谁没穿裤子。就现在大家发现说，哎，没穿裤子的就是你，那大家开始帮他找理由，就是你为什么说那时候说你这个票是第二？那反映出来一件很重要一个东西，说你政治人物，你的诚信是最重要的，对吧？我觉得你首先你说要有诚信，你不管你的中心思想是什么，如果说你一旦让民众认为你没有诚信，你讲话不算话，或者是说你承诺的事情，这到时候就翻脸不认账的话，其实民众会对你失去信心的。或许你可能在某一些小众方面啊，就像我们杨教授刚刚讲的小众，有一些这个年轻人或干嘛，他就是喜欢看你的这种言辞啊，或者是言论。但是久而久之来讲的话，大多数人会觉得说，你不是我能够信任的一个政治人物了。我们先从蓝白合开始讲起，对不对？他在白纸黑字上面都已经签了名了，就回去以后，因为黄珊珊的一句话，他就立刻撕毁他的承诺，就不再蓝白合。那一直到最近，对，又发生什么事情呢？就前2天又说，他抛出4点的这个立院龙头的这种4点国会改革的主张，但是4点出来以后，他说看你们谁回应我就支持谁，就蓝营绿营刚开始都不理他。那昨天好不容易我们韩国瑜出来回应了他，对不对？最起码有回应嘛，而且里面回应我看里面好几点都是配合他当初的4点建议，譬如说国会要有这个调查权，对不对哈？要有这个人事的审查权等等，这些都已经呼应他了。那他也有话传出来说他要支持韩国瑜，但是马上紧接着不到1天的时间，陈志涵就立刻翻脸不认人，说不算，我们党团没有经过这种会议。那我问你，你柯文哲是不是党主席？如果说你们这个整个民众党也不过是8席立委，虽然说得票得到超过26%，但是你毕竟是一个只有8席立委的，那你现在各自一把号，各吹各的调，现在又传出这个党内里面开始这个，党内查无的风暴已经开始，好像反而比这个总统选举敲得还大声。不管是蔡壁如跟黄珊珊之间的争议或者是黄国昌他们开记者会比较多，里面已经在分，他们这里面已经在报这些每一个人为自己2年以后的这个安排做打算做计划。那我在想说，你本来就不团结，如果在这个时候你在闹这些事情出来，你如果说是柯文哲，你不能展现出来一党的党魁一党的主席的这种风范出来，怎么样来这个让底下的这8席立委都能够在你的统一指挥下做同一个动作？那之所以说民众党要支持谁，我这边很诚恳的跟民众党建议，倒不是说因为我是蓝的我就这样跟你讲，你真的是应该要支持韩国瑜。为什么呢？我很诚恳讲一句话，回归到原点，只有一件事情，就是说你是在野党，在野党你本来就是监督这个执政党，这是你天经地义的职责。你如果说今天去支持小绿的话，去当一个小绿来讲的话，你最后的结果就是怎么样？就是让民众认为说你是为了官位，你是为了你私人党的一些个人的一些利益去跟民众党换取官位，你没有站在执政的这种在野监督的这种角色，那这样的话，其实2年以后，或甚至于4年以后，你很快就会被民众所抛弃的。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州忙回来。